吧，所以这一抽一定会中，这是官方偷偷透露给我的消息。订阅开铃铛，让你笑到背顶袂当。来哦，我被他丢落呀！武田我没有练啊，我只是想要开仙道羁绊。仙道羁绊有两个，四周是福田。哦，弹跳加三，传控加三。呼！喂，啊加扣篮干嘛？好哟，加力量干嘛？开抽福田，不演了，好吧？我们先买这个十个五百五。550，10个，那这个要10个450。听说大家都抽好几千点券啊，福田不应该这么贵的啊，福田不应该这么贵的，其实因为他算是一般角色，他不算多宝角，所以这次有一点出乎我的预料，是他不应该这么贵的。20抽，好吧，我们先抽20抽，20抽就有了、啊。好，来直接开抽哎，嘎丢嘞，共估，直接不演了，直接5抽5抽啦，没有再跟你一抽一抽的，一抽一抽是要抽到民国几年？20抽共估，哦，20抽，哎、欸，这好贵哦。啊，体育有了吧？哎，敢难道保底国王又要出现了吗？各位，粉丝后援会桃园会长，干什么时候有这种东西？共姑，哎呀呀，这像在烧金纸，你知道吗？有没有很像在玩这个游戏，在抽东西的时候，有没有很像看到你爸在你家门口烧金纸的画面？有没有？那个就是好像钱都不是钱的嘛，一直拆，一直拆，有没有？喂、欸，一直跑特训卡出来啊！个十140抽，那就是保底啊，个十就保底啊，140就保底啊，上面全部抽完就保底啊。140是有点扯，我不觉得这只角色不应该这么贵的、啊。哎呀！喂！哎、欸，我抽那么多次了，你至少也让我好运一次吧，对不对？这从仙道开始抽了那么多只角色了，应该也要让我好运一次吧？还是20不太吉利，25不好了。越跳越多啊！哎、是系统侦测到保底国王要抽奖了，所以那个要购买的时候，那个数量会自动跳到保底的数量的，自动跳到100这样。有了啦，差不多了啦。有了啦，福田急走。啊，你这叫这个叫台币对狼照呢？今天抽了福田急走，抽完他妈台币对狼照，点钱都飞走了呢。啊呢，好快哦，65、85抽了耶，我操！台币对狼照。哎呦，我跟你讲啊，就是这边啊，我有感觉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特训卡已经被我抽光了，好不好？所以这一抽一定会中，好吧？这是官方偷偷透露给我的消息。他说，当你把这个特训卡上面的这个特训卡抽完，这个零的时候啊，就会必中福田吉兆的资料，好吧？嘿嘿，福田吉兆，七辣对狼照，哎呀呀，看。哎、欸，干很扯哎、欸，妈妈100抽了哎、欸！昨天出的时候，我就跟我朋友讲，我说他不是夺宝角，
所以呢，不可能官方不可能卖太贵的，因为你看像那个高沙也不是多包奖，所以你看上次高沙是不是有的人就是花没多少就中了，花七百就中了，我说啊福田也一样啊，结果哇操，这个太贵了吧，这废脚哎，这是废脚哎，这我没有打算要练的角色哎、欸。我拿来开先到羁绊的。喂，我笑不出来了吧？看，130，130有了啦。他如果抽到那个资料的时候，他会有那个音效啊，会跳那个角色出来，对不对？噔噔噔噔噔，有没有？那个就是有了。噔噔噔噔噔。噔噔噔噔噔！哎呀，怕买太多，你知道吗？省250点券啊，好吧？他给没？他给没？噔噔噔噔噔，有没有？有没有看到？还好我刚刚买五个而已，好吧。如果刚买十个的话，我又要再被骗250。这样几抽？135抽。